吃吧，我跟你爸过生日可舍不得买蛋糕。以后过生日别光顾着自己开心，你的生日就是你妈妈的苦日，知道不？我知道了。赶紧喝，这汤我5点钟就起来炖了。妈，我明天去买早饭吃吧，你太辛苦了。外面的东西多不干净啊！你好好学习，就算对得起我了。老师说，班上就我一个人没交学费了。每次找我就是要钱，我这么辛苦你看不见吗？一句好听的话都不会说，我养条狗还会对我召唤几句呢。你别怪你爸爸，他就是太累了。这钱是先给你姑借的，每个月生活费省着点花。把你供到今天不容易，你一定要好好读书，出人头地，别跟我和你爸一样。爸妈，我下班准备吃饭了，你们吃饭了没有？你在外面倒好，吃香喝辣，我跟你妈在家里吃馒头咸菜。我不是给你们打过每个月的钱了吗？我们哪里舍得用，要存着给你当嫁妆的呀。你不结婚，我跟你妈晚上都睡不着觉。为了给你准备陪嫁，我们把养老钱都掏空了。你们俩一定要好好过啊！宝贝，生日快乐！外婆说我的生日是妈妈的受难日，我不想过生日了。外婆说错了，你出生的那一天是我最幸福的一天，因为我等到了我的宝贝。对不起，妈妈，你骂我吧。没关系，我小时候学习就不怎么样，你这叫遗传。妈妈，我想学跳舞，就是学费有点贵。难得我女儿这么有上进心，贵点算什么？必须支持啊！耶，好哎，妈妈最好啦！妈，我以后不想结婚怎么办啊？又失恋了吧？哎呀，你好烦啊！放心，不想结婚就回家，妈妈养你。以后啊，就是大人了。这是妈送你的礼物，不管什么时候，要是感觉到不幸福了，你就开车回家。谢谢妈。别伤心，你的出现是妈妈一生的治愈。我在爱你，也是在爱小时候的自己。